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今天呢，我们讲这个话题是企业突破瓶颈的硅谷创新方法论。那么，硅谷创新方法论到底是什么呢？如果你要没有看我们前一集的节目呢，我就建议你去看我们前一集呢。我们前一集讲的是，就是用创新设计思维来突破企业发展的瓶颈。那么，也是要为大家请到的是艾欣博士。艾欣老师呢，我觉得真的是。我特别敬佩，因为我是上了他的课之后呢，我觉得说，哎呀，这个太好了，因为在那一瞬间，就两天的时间啊，你就感觉到你好像换了个人一样，从那课堂出来，开始审视很多东西，然后很多想法的转变，慢慢的转变。当然，这个转变有过程，但是我觉得特别有帮助。所以，我们也希望说呢，艾老师的这个智慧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啊。那么他呢，是曾经是这个美国呢这个两项美国能源青年研究基金的获得者。他也是美国再生能源国家实验室的研究员和博士后。过去啊，他在这个研究领域可以说做得非常棒。如果沿着这条路走下去呢，可能现在是著名的科学家，或者说是这个学术带头人。学术的带头人啊。但是现在呢，他自己呢，找到他生命的这个 calling， 就是他生命真正的热忱 passion 是什么呢？就是在这个创新设计思维方面。我们讲的这个话题呢，就是怎么样用创新设计思维来帮助企业解决它的痛点，突破这个发展的瓶颈。上一期节目我们讲到，其实企业发展真正的痛点和瓶颈呢，是这个团队，就团队的思维的提升，和这个沟通的断层，怎么能让团队呢能够节省沟通成本，大家朝一个方向去走。上次我们讲到呢，就是方法论有五步，讲了两步啊。第一个是先产生同理心，第二呢 define 这个问题到底是什么，找出真正的界定需求。那我们就从这儿再往后讲。好的啊，谢谢戴安娜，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我们可以继续来讨论这个非常有意思的话题。对，真的非常有意思。是的那我们上次说过哈，就是在我们真正的和用户去共情，然后呢来界定他需求，一部分需求可能是用户自己知道的，他表述的，但这部分是不是他真正的需求，其实不一定。那还有一部分需求可能是用户隐含的，他自己也没有意识到的。那我们在这个创新方法论里边呢，会有一定的工具来帮助大家，帮助我们的创新者去找到什么是他真正的需求。大家看这什么是工具呢？就看这个画面里五颜六色的这个小贴纸啊。这个我在上课时发现用了大量的这种五颜六色的小贴纸。这个小贴纸呢，就是艾老师说的这个工具的表现之一。对对对，是的。那为什么用这样的小贴纸呢？因为其实我们常常在有一个新的想法的时候，你提出来的时候，别人有可能说不行。这个做不到，甚至这样久了，你自己也会自己给设计一个预判，说我们没有钱，老板不让，用户不买单，或者是怎么样，我们没有这个人才，对，然后我们没有那个电脑的方式可以去干嘛，我们不懂技术，或市场没准备好，我们会有各种各样的限制条件。那用这个第一用这个小贴纸，就让我们把它用一种很简单，很那个不是那么正规，不需要那么完美的一个情况下，把所有可能的想法都说出来。在这个阶段，其实我们先去掉预判，也先不用去判定这个是不是一个好的想法，就把所有的想法都抛出来。所以这就引出来我们方法论的第三步，叫头脑风暴来产生想法。也就是在这个部分，我们要尽量多的去产生想法，甚至是那些貌似冒傻气的不可能的。也就是说想法没有好坏嘛，就是你什么想法都可以出，因为不见得说，因为很大家都想说这个方法行不通，那个方法行不通。对，其实 doesn't matter， 你先把想法想出来。是的，对吧？是的，可能用一个很简单的方式，就可能你刚刚讲到说最容易走的是没钱，老板不让，没有人，没有人，没有技术，没有条件，没有工具，是对吧？这是最常见的这个。是的，对对，那你也许那要都没有怎么办呢？这是一个好问题。其实很多创新它是在有一定的限制条件下的，比如说只有这么多时间，只有这么多人手，你只有这么多的钱，或只有现有的这些材料，这个时候其实反而可以在这个条件下激发出来很多的创造力。其实创新并不一定是一定要所有的条件都有，什么都有的情况下才产生的。对，在没有条件下怎么激发创造力呢？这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首先呢，还是说
我不知道你还记得我们上课的时候哈、嗯，在头脑风暴阶段，先不用给自己设限，嗯、尽量的把问题抛出来。所以我会让大家说20个不够，想50个，想100个，然后大家可能会说不行，老师已经想光了，没有问题了，会有这个阶段。那我继续去抛出来很多种可能性，嗯、尽量把各种各样的可能性都找出来。所以在这个阶段不假预判，那然后我们经过这个头脑风暴阶段之后，在下一个阶段，比如说做原型产品原型，就是第四步的时候、嗯，这个时候我们会有一定的条件，比如说我们要找那些想法很酷，而又不单单很酷，我可以快速的去执行去测试。这个时候就可能会利用我现有的条件来做产品原型。就是说第三步呢，是大家先去头脑风暴，然后把各种想法都先呈现出来，用这个小贴纸的方式啊。头脑风暴完了以后呢，再去做一个 prototype 梳理，对，梳理，哎，梳理，就可能就是说有些哪些这不实用的慢慢去掉了，对，然后把一些能够实用的把它选出来了，能够立刻就去进行测试的、能够立刻做的事情，对对对，对，是这样子。那其实这个也是一种就是特别体现我们创新设计思维的一个方法。也就是说什么呢，以前我们开发产品可能是说很多的时候是在自己的实验室或工作室里开发自己热爱的产品，热血沸腾哈，花了人力物力的财力，投到市场之后呢，发现用户根本不喜欢，可能他需要的不是这个，整个方向都是错了。对，那这个时候我们用我们叫低成本的产品原型。这个低成本是什么概念呢？几分钱几分钟，也就是说在这个阶段我还不知道用户会不会为这个买单，是不是他需要的时候，那我就用几分钱几分钟做一个产品原型。它可能是一个图形啊，也可能是用纸或者我手边的能够拿到的材料做的一个简易的我们叫产品原型，或者就是小样。如果产品原型你理解不了，那其实就是个小样。然后我拿着它呢去跟客户再进行共情，说哎，你看我们这个产品能不能解决到你的问题，对，你来给我的反馈，然后我再不断的升级。对对，你讲到这我想到我们之前犯过的错误啊，就是丁丁电视这边呢，可以说我们家硅谷是我们是真的最好的摄影棚，而且是设备啊比较齐全，所以我们以前做过一件事，就是想做一个 open house， 然后呢，我们就用那个就是 cover 那个区域的那个就是 postcode 的那个邮政代码的那个区域，我们那个发了很多那个 postcard 出去，可能寄了几我应该是2-3千张吧，就寄完了以后呢，我们还准备了一个 open house， 然后那天呢，我们还买了吃的，还买了这个 iPad 抽奖，然后人全部在这等着，结果你知道等了一天，你知道情形怎么样吗？哦，最后有几个人出现？2个人出现，哦，然后那个人来说，我来呢不是要用你的服务，我就是为了抽奖抽你的 iPad 而来的，哦，结果呢，最后呢就是，等于呢2个 iPad 给2个人抽，就送2人了，就是。这种情形就是说没有想到这个怎么样用个 prototype， 而且直接投入了这个时间精力甚至金钱去做了这么件事。对，是的，对，所以其实这也是一个就是为什么我说这是创新的方法论呢，就是说在我们找到用户真正的需求之前，其实应该花大力气在共情和界定需求，而不是说去开发一个很完美的产品。对对，我觉得这个太对了，那个是我们大概在创业第二年的时候犯的错误啊。那么接下来就是想说哦，就做事的时候我们就不是先去把这些东西先钱都花了，先想清楚之后，可能就像你说用现有的有限的条件先做一个一步一步的去测试，一步一步，对，然后来迭代，对，很好，这是第四步，就是用这个先一个小的低成本的这个产品先去测试客户的反应。对，所以其实第四步和第五步呢，那第五步就是测试，也就是说我们拿出这个产品原型去再去跟客户聊，其实这又是一轮共情啊。我们经常说一幅图胜过1000句话，一个产品原型胜过1000幅图，也就是说在我们跟客户如果说想法的时候，可能语言表述了很多他不理解，但我们拿了一个即使是最简易的产品原型，他也会知道说哦，我喜欢这个，这个到底是什么，对，哦，对，我不喜欢这个， 对， 对，他会收集回来很多的信息。以我们的行业来讲的话，就是如果说你今天在网上一个很好的链接，很好的一个发布，这个本身你的产品就可以说话了，是的，比你去解释呀，去做这些东西要好得多，对，然后经过不断的这样的一个循环，不断的升级迭代，这样用快速的方法去找到真正市场需要的东西，
所以它整体来说呢，这个整个创新的方法呢有点像打猎，也就是说以前我们企业老板我是打兔子的或者是打熊的，我都知道怎么打，但现在这个猎物是啥我还不知道，我怎么去找蛛丝马迹，那就是通过我们的这个方法论啊，沿着这个客户传递给我们的信息，然后一步一步去找到新的猎物，再把它打回来。你刚讲到这儿，其实我们再回到说，我们今天想是说用这个就是创新的这个方法论，去解决企业发展的瓶颈啊。企业发展的瓶颈，其实我觉得在很大程度上是真的是沟通的断层，因为什么呢？作为一个企业的带头人或者说创业者啊，老板来说呢，他有机会，一个是他24小时就在想这件事儿，是的，他可能吃饭睡觉。看的书看的电视就走到 everywhere 就想着这企业怎么发展，所以他用了大量的时间去思考这个企业怎么发展，但是对很多这个公司的其他团队来说的话，他们可能不会用这么多的时间去专门思考这个问题啊，那么还有一些人来的话，那他我是觉得大家站在不同的维度，站在不同的维度在思考问题的时候，就会有这种断层，有这种就是沟通的这个甚至是误会产生啊，那么怎么样让你的团队，就是让团队能够站在同一个维度去思考呢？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也确实是很多企业面临的一个痛点。然后跟企业老板在聊的时候，其实他们在很多创新的方法，其实思想已经想得很清楚了。那他在传递下去的时候，就会发现说，他以为他说清楚了，但是其实下边团队并没有明白，而且在执行的时候，那可能就更走样了哈。那我们这个创新设计思维的方法是什么呢？先把大家带到一个平面上来啊，我们来共同的看这个问题。然后呢，在这个时候。依然会采用没有任何的预判，然后大家可以把很多的信息都拿出来共享，共享完之后去梳理用户真正的需求，包括那些解决方案，为什么当时是说要抛出很多呢？也是抛出预判的时候呢，把大家放到一个平面，所有可能的想法是大家贡献的，然后在我们去把它我们叫聚焦 narrow down 的时候呢，也是大家来选，这个时候做出的解决方案是大家在一个平面基于共同的信息做出来的，是共同认同的目标，所以在后面执行的时候，每个人都知道这个目标是哪里来的，我怎么做是最到位的，然后我们终极的是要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结果，所以就不会出现这种断层或者是沟通不顺畅。这个是你讲的，就是说这个方法论用这个就是好的方法去沟通来解决这个断层的问题，但是另外一种断层的问题在哪里呢？就是说呢，维度的不同其实产生于这个 motivation 的不一样。比如说像您找到了这个生命的这个 passion， 然后就去做这个设计思维，去帮助很多的企业成长。那么比如像我就觉得说，我做的事情非常有意义有价值，但是呢，其实你要给这个团队去还是不一样的，因为他可能说没有去，你的梦想可能还没有真的成为他的梦想，你的 passion 没有成为他的 passion， 那么一个对一件事情有 passion 有梦想的人，可能你今天24小时就在想这件事儿，吃饭睡觉什么都在，你讲的话也是围绕这个，但对他来讲呢，他可能不是这样，甚至他有时候常常听着这样讲，他觉得好奇怪，你这个人怎么就想这件事儿，怎么就一根筋呢，可能就是这个同一个维度，那么他可能来说只是说，我在这边做一份工作呀，可能说一段时间呀，或者说这个就是说我觉得这个 motivation 不一样，那么怎么解决这样一个问题呢？你说这个问题也是特别好的，其实那个我们这个每个人的创造力也是企业的生产力嘛，我们把这个调动起来，其实企业会产生巨大的效益哈。那一个是在这个创新设计思维这个平台上，其实让每个人成为这个问题的主人，甚至成解决方案的主人。其实这是我们在用设计思维进行。他在这怎么找到他的生命的 calling 呢？对，这非常好的问题哈。我们其实设计思维可以去设计另一个产品，就是我们自己的人生在我们设计自己人生的时候呢，就是斯坦福大学的教授们也在探讨哈，他研究说，假如钱的问题大家可以达成一致，假如钱的问题没解决，咱们先谈钱的问题，如果在工作中钱的问题可以谈完了之后放到一边，这个时候其实大家追求的是什么呢？他总结哈，是一个是追求卓越，就是我要做出来最高品质的工作哈，第二是自治，就是在一定的范围内我是有自己说了算的空间，可以发挥自己的这个潜能，第三点呢就是意义，
就是和人生的意义是结合在一起的所以其实在这个角度哈，我们的这个可以通过设计思维的人生设计给你自己一个罗盘，人生罗盘这个人生罗盘也不是别人打造的，是基于自己的人生观和事业观然后呢去画出自己的这个人生地图那在这个维度上，其实可能你现在做的不管是给别人打工也好哈，或者是还是在读书，或者是在某一个层面哈，或者家庭或者 volunteer 或者 volunteer 各种各样那其实都是我有一步一步人生规划的目标所以他是在为我自己积累足够的能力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如果换一个思维方式去看待工作学习和生活那这个人生的品质又不一样了就是说你在做的每一件事实际上在为你自己做一个积累你每一天虽然是看起来是简单重复的工作或者说是有的时候挺繁重的甚至有些这个不如意的事但是呢实际上他在给你的人生做一些积累让你在这个中间可以学习成长的对是的那你说这个就是说用这个设计思维来规划人生我觉得挺好的因为我们觉得人生真的需要规划你规划好了以后你在每个节点上可以做个正确的选择对然后可以选择一个正确的方向那么你呢走的路呢不会太偏差太远是的而且呢你也会少一些痛苦和烦恼是吧是的那怎么用设计思维来规划人生呢对其实它的总的逻辑也是我们刚才说的哈共情界定需求头脑风暴包括原型和测试哈当然它的这个表现形式和工具可能是不一样的因为你的人生你不能让一个团队来规划你自己的人生你可能要自己或者跟你最亲近的人最信任的人一起来规划对吧对对所以其实首先也要知道自己要和自己共情其实有的时候我们特别特别忙整天都在忙碌有的时候并没有停下来思考说我到底需要的是什么我应该怎么样是我自己最合适的没有时间去思考这个东西那一个是要和自己共情另外呢其实就是说我们的人生观和事业观其实在长大的过程中慢慢在形成所以其实后边的这种人生或者我职业呀包括生活呀它是不能和我的人生观相背离的对吧对所以先要知道自己的人生观是的人生观和你的价值观对吧就是也就是说 identify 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对你作为你这样的一个人来讲的话你的需求是什么是的比如像我自己的话我是比较喜欢工作的人啊你要让我要是闲着度假我其实并不舒服是的我记得有一次度假在山上我这个本来应该在山上住着我白天跑下来在公司上班晚上再回去住的那个对就是因为我觉得就是玩了两天以后我就觉得哇每天这么养尊处优然后无所事事我就觉得我自己特别难受对但是呢你 identify 你是谁以后你按照上帝给你的方式去生活是的对吧是所以我觉得人其实你刚你说的共情我觉得可以理解成你先知道你是谁你真正的需求是什么是的你是谁然后你相信的是什么然后你做的是什么又回过来形成你是谁其实它也是一个循环 对在这个过程中不断地提升你应该相信的东西对所以其实我总结就是说人生是一场当然也是集成很多大家的这个思想在里边是一场不断地打怪升级的英雄之旅人生是一场不断地打怪升级的人生之旅英雄之旅英雄之旅我听着怎么像那个就是游戏的那个什么是的是的那个打游戏那个真是人生如游戏哈当然它不是只有一场定输赢的游戏其实是它不断的进阶的一个游戏最后这几张图呢就是艾老师看到的就是大家在做人生的设计思维的时候做的这种图写了很多小字儿人生的这个那是我的上课的时候一个学员他用这种思维导图做的笔记我觉得这个他对我的课程呢就是又是一个提升所以我也觉得说我在上课的时候可以从我们的学员的那里也可以学到很多的东西的确是 in the sense 的话也可以想说一个企业家如果你在做企业的时候呢同时从你的团队里面从你的员工这边也可以学到很多的东西是的因为这个中间就像你说的是一个打怪升级
死里逃生的英雄之旅。是的，而且其实一开始就是说、我们知道英雄的成长过程中会遇到很多的恶魔、那这个恶魔经常表现的是外在的形式、其实在成长过程中会慢慢发现，其实这个恶魔其实经常是来自自己、所以他如果能够战胜自己心里的那个恶魔、他也就是真正的成长为英雄。所以在我们不管是创业呀、做企业呀，遇到各种困难解决这些困难的时候、就是去打败自己心中的那个恶魔、然后成为这个英雄。首先要 identify 你心中的恶魔到底是什么，是找到了心中的恶魔之后呢，你才能够去打败，不然的话你的力气用在别处去了。是的，对，是吧？这也是我们设计思维、先找到正确的问题嘛、因为常常其实我们是、在为一个错误的问题找解决方案。真正的问题到底是什么？不要为一个错误的问题再找一个好的解决方案。当你这个解决方案出来的时候，可能你浪费了你的时间，浪费了你的精力。对，是的。所以呢，我觉得那五步法非常好。那么今天呢，非常荣幸为大家请到艾欣博士来给我们讲这个，就是如何用创新设计思维来解决企业发展的瓶颈。实际上呢，是有方法的，但这个方法归根到最后呢，其实是思维的改变。是的，当你思维改变的时候呢，这个慢慢的其他路就通了。是的，它是一个慢慢积累的过程。是，好，那么到这儿的时间已经差不多了、非常谢谢艾老师，也谢谢观众朋友的收看，下次再会。谢谢。